后来乡亲啊，这场对抗病毒的战争，都是医生甲护理人员上辛苦，身心拢会承受这个真大压力。到医护人员来发起着唱歌来抗病毒，来唱出着心声，嘛来消透压力。武汉肺炎疫情影响，民众会使尽量莫去病院，因讲医护人员逐工拢伫遮上班，因工作压力比较早搁较重，有诶毋敢转去甲厝内人做伙大，遮医护人员心内是有够郁卒，想要消透压力，会使唱歌。大家咧唱梁静茹的歌，小手扭大手，无练过，所以讲有诶唱甲哩哩落落，因过有唱歌，人就较袂遐郁卒。那我们就觉得应该要怎么样？有苦大家要说出来了哦，所以才同仁就想说啊，大家一起唱唱歌发泄一下，把这个心情的苦闷把它讲出来。看到大家都很辛苦，然后我们一定会撑过这一段。因为这个疫情，都要做好长期抗战的准备。第一线医护人员影响上大，心灵层面嘛都要用无共款的方式来安慰，互相鼓励，提振士气，才有成功拍赢这场战役。